impossible. 不可能是多少？来，我把它的选项写一下哈，它有五个选项。第一个选项叫做负根号二。等你把题目再看一次，你看不看懂题目在讲什么？第二个选项叫做零。第三个选项叫做一。来，第四个选项叫做什么？第四个选项叫做 π。哦，第五个选项是一个看起来很奇怪的东西。叫做十的几次方，一百次方，吼！来，我这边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来，看我这边，同学，这个 A 向量加 B 向量是谁？叫做一二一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来，你把这个空起来 ，A 向量加上 B 向量，这两个加起来是多少？叫做一二一，一逗点二。2.1， 这样可以吗？对吧？这两个向量加起来不是121吗？然后他说加上 R 倍的 C 向量，同学你把这个 R 倍的 C 向量把它空起来。同学这两个加起来如果要等于零向量的话，请问你这个 R 倍的 C 向量一定是谁？加起来才会等于零向量。你觉得这个向量一定是谁？他说加起来是零向量耶，所以这个 R 倍的 C 向量一定是谁？一定是负一，然后二，啊不是，不是二，是负二，然后还有什么？负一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这样加起来才会变成零向量啊。然后同学你就开始去想哦，其实这个题目啊，那个老师佛心来的哦。我问你 ，R 绝对不可能是多少？我问你 ，R 绝对不可能是多少 ？R 绝对不可能是零，这。同学其实很容易猜到答案，就是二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同学，我问你，啊，如果是零的话，这边会变成多少？会变零零零哎，这个东西加零零零，怎么可能会是零向量？这骗谁啊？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每个人都知道这一题答案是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同学，为什么这个 R 有可能是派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个 R 有可能是派？为什么？因为很多学生他知道答案是二哦，但是你问他说为什么这个 R 有可能是派，他会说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反正答案是二嘛，不是吗？来问雅文，为什么 R 有可能是派？干嘛说学者？R 为什么有可能是派？对啊 ，R 为什么有可能是派？有可能哦。啊，如果是派，那我问你，这个向量只要长什么样子就可以嘛？你说嘛，这个 C 向量只要长什么样子就可以嘛？啊，如果是派的话，这个 C 向量。只要长什么样子，他们最后加起来就是零向量。这个 C 向量只要叫做派分之多少，负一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叫做派分之多少，负二嘛。啊，这个叫做派分之多少，负一嘛。啊，这样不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反正他题目又没有规定 C 向量是谁。对啊，他没有说，他只说 C 向量是空间中的一个向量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今天你的 R 是派的话，那你 C 向量长这样，这两个加起来就零向量。有啊，你的 R 有可能是派啊，只要 C 向量长这样就可以了，不是吗？懂不懂 ？Understand? You know? Yeah, we know. OK， 好，很棒，来，各位同学，谢谢，我们这堂课就先到这边喽。Thank you, thank you.